一次旅游就是碰到，哎，我们是平常都参加社交，哦，参加比赛。去年得第一，无限级的，就是没有限年龄，没有限混双男双，你再上来我就打了对。那我们我从头到尾就跟年轻人在，跟二加起来二十对，四十八岁两个加起来四十八。那你们教练应该也是国家级的，他选手，很厉害哦。我是混双打男双，对，我们年纪快一百，加起来快一百，那很厉害哎，超强。对，这还好可以的。所以这边只是玩的，没有，就聊天就有打招呼，我不会在意。莫受伤哦，不要受伤。那个，打球都是杀球，玩球的。我们打球都是差不多18到20秒左右一颗。我们21颗都打差不多25分钟左右，25分钟。那还蛮久的。对啊，我们是因为那个来回的多。对，我们上场就是三个家族的。25分钟到三十，第一次有一次打35分钟，可是一场打完就是第一场打完40分钟后再打，没办法打，太累了，很这个速度太快，对，很快，速度很快。那我刚刚没杀，不要杀。杀到会把杀了，没怕到。你觉得这是几颗？最大最多是12颗啊，全场12颗啦，21个全场都12颗。嗯，我反正重点就是让他跑来跑去，左边又跑左边，右边又跑右边，往开。就是掉了。我还没失误过，第一个对角一条反抽，还没失误过，我打到了中间线。他就看他跑，我很开心。他就回击啊，就抽一个转，叫他过来，他会打他可以打的位置。他叫他跑，他打完就下一颗，再叫他跑那边，我很开心。太坏了！我很开心，就是他跟我翻，抽对角，我们抽他球拍，刚好那落那个点可以的。他打他已经打了一边，这边他打不到，就打了一边，中间他打不到，打一边。他我再打一个短的，打他可以跑过来的那个1、2、3、3步那种距离。他球拍握到，他打了在冲他中间，我都很开心。这样我不用跑不到的，不会。所以我会打他，我会送那个人让我撞上去。没办法，那么好像这个好像角度都是要练，没有练的话。打羽毛球就是先练下盘，下盘练稳。扎实。对，练稳。就是人跟得上，人跟得上，球还没到，人到那个定点就可以打的。哎，对。他现在杀球啊，他九十度他不会杀，他九十度这样凹上去，凹不到90度就上来了。他没有习惯。这个刚刚应该听到我弟啊，那个。这个。哦。打球拍水啦。对了，那么。好嘞，休息好啊！我赌你赢哦，我赌你赢，你要赢哦，你输我很难看。昨天才赢700。一个家族一个遗嘱啊，那我跟另我跟另外一个皮保生，他的家族在当师傅，也开打。前辈一直轰啊，一直轰，就那这个球一直轰。夹子就是戴志颖，他是选手，他是 A， 就是大联盟的 A。他下来第四阶就是夹子，夹子就是代表三夹子，就是从起跳速度很快哦。对，他在这一组，一组就是比较快，他在顶组，他在射夹，在射，叫不用写，叫射夹机。在顶组。没有，这速度很快。世界杯有分。
社团，啊，他看到双料请教，但是说到请教的旁边很多嘛，这个双料请教，我们现在所想的利益与每样东西一起就是对教师变成180多，他利益每他他现在忘记了双料请教教，我怎么怕到他？他有教有力跟管理，他那个腰吼是不上力，那个要腰腿背腕主要要一致，球比较快。好来，大哥不要看那个。